诗篇133篇第一节，看啊，弟兄和睦同居是何等的善，何等的美。我读书的时候咧，喺多伦多嘅时候咧，我喺多伦多隔篱一个城 Hamilton 嗰度啦，咁啊参加佢哋嗰啲叫做团契咧，哇！佢哋打波咧，直成系好似打交咁噶，因为原因啊，虽然同一间教会，但系问题佢哋唔同嘅团契去比赛嘅时候咧，直成系完咗之后就捽铁打走噶佢哋。原因系咩？原因就系佢哋要赢啦。佢哋根本本身翻到呢间教会嘅时候，佢都唔知个目的系乜嘢，教会亦冇提供咩目的俾佢。佢喺间教会当中争取嘅乜嘢嘢都要赢，所以佢哋冇办法和睦同居噶。佢哋追女朋友冇办法和睦同居啦，佢哋打波都冇可能和睦同居啦。佢哋唔同团契当中筹募啲钱，或者系佢哋搞啲特别嘅捐募啊，嗰啲全部都唔能够和睦同居，因为点解？因为要彼此倾轧啊嘛。因为佢哋嘅标准就系话争取自己想要争取嘅利益或者荣耀啊嘛，完全同侍奉神冇关，系咪？但喺石安点解得咧？因为喺成个过程当中，由开始至结束，点解我哋越嚟越多人有 enjoy 到咧？系因为就系嗰个过程当中，我哋始终啊都系为咗神。咦？唔通喺石安打篮球攞冠军都系为咗神？是啊，因为点解啊？因为个过程当中，你想下教会点解教先？其实教会搞嘅原因就系话，使到弟兄姊妹无论老一辈啊或者后生嘅，唔单止能够打成一片啊，其实就系我哋能够更加注意运动同埋健康。而事实上，而家世界上所有呢一啲可以话俾我哋知道身体即系状况急剧嘅下跌嘅原因，唔系因为冇 supplement 食啊，冇药食，系因为佢哋根本唔喐啊。我哋现代人越嚟越少运动啊嘛。而事实上我们真的想侍奉神的话，那我们真的要有一个很好的理由去给我们运动了。所以变成教会我们有很多这些 program， 甚至很多这些活动，所以我们可以有贺岁杯大家去比赛，而不是说大家打生打死为了拿个冠军出来，因为拿冠军有钱收，并且拿冠军有很多女仔追，不是这样的，你知不知道？事实上很多教会外面的人都直接都不知道应该怎样，是不是？所以变成我们当中无论赢定输大家都很开心的，是不是？就算是跟人哋对赛嘅时候，对方只不过是你的对手，而不是敌人。但问题出面好多你会睇到咧，佢唔单止系对手，并且系敌人。咁所以点可能和睦同居啫？点为之对手定敌人呢？就好似好多人会中意捉棋啊，系咪？捉棋嗰个佢为咗咩啊？佢其实系可以交流，并且去唔单止培养自己嘅性情，并且系可以咧去识朋友噶嘛？系咪？因为点解嗰个系对手？不是敌人，但是如果有利益关系呢，对手就会变成敌人，而在那个过程当中你跟对方就不可能建立所谓友谊啊，或者很多这些东西了。这个就是其实在很多教会是没办法和睦同居，因为他们彼此仇视，他们互相伤害，并且成为敌人。但问题在石安你会看到，就是因为你越来越成熟，我们才越来越大型允许并且去搞很多这些特别的活动，去导致弟兄姊妹能够和睦同居咯。因为在一个过程当中我们轻松下，在一个过程当中我们都不忘记我们去见证神，或者将福音去传出去。在一个过程当中我们不忘记去操练身体，使我们能够更好的去侍奉神。在一个过程当中我们互相辅助，等我们能够彼此认识，无论是自己的队里面彼此认识，但我们对其他人更加认识。这个其实就是很多时候一个球赛希望达到这一点的。但是问题在很多外面的球赛，他虽然希望达到这一点，但很多时候都是维持着是学界做得到的。因为学界大家没那么多明明，即是外面社会上那么多的黑暗，是吧？但问题如果是你要看，很多时候我们都讲的，即无论黑金政治又好，或者打波都有这些黑幕的嘛，是吧？事实上是前几年中国已经是大肆整肃，就是因为中国是很出名是有这些黑金的打波呢一啲嘅球会啊，好多呢啲嘢，咁而家先至叫正常翻，先至可以话攞到好多奖，系原因就系佢大肆整肃呢样嘢啊嘛。因为事实上你睇到咧，现实世界咧出嚟社会系有好多呢啲嘅，咁学界系少啲，但系其实可以话完全冇嘅咧，其实应该系教会嘅，因为教会去做好多呢一啲嘅活动咧，其实本身都系为咗使我哋更加好嘅侍奉神，喺个过程当中让我哋能够彼此更加了解，我哋能够多角度嘅去了解。彼此的强项啊，彼此的弱点啊，然后我们彼此的合作，建立这份的友谊和建立这份的和睦同居呢，是为了神的同在更多在我们当中嘛。所以变成当你譬如好像很多弟兄姊妹有机会见证我们自己刚刚过了个贺岁杯，
你就会明白了。但是问题是这个都是我们继续搞下去的真正的原因，就是攞晒所有的好处，就是使到参加者可以有很多时间去练习，然后去锻炼去自己的身体，然后比赛的时候呢，我们能够自己那队彼此能够合作。但是问题是大家一起去玩的时候呢，我们能够在个过程当中藉着争取这个冠军呢，我们能够使到所有参加的队伍都能够 enjoy 整个过程。因为亦是那句，就是说，即是我同阿智恩所讲，同我仔所讲，就是话打比赛当中唔系个个都可以赢到冠军，但系问题就系话，既然自己嗰队未必可以赢到冠军，咁我哋就真要谂清楚，究竟喺呢一个嘅比赛过程当中，咁有乜嘢系重要啦？就系能够 enjoy， 能够享受到个过程，先至系最重要。咁所以变咗呢一节经文俾我哋知道咧，就系而家你就明白啦。如果系咁话，去享受成个过程，并且有个共同嘅目标，就系个目的嘅话。咁呢节圣经咪完全带到嗰种气氛啦？看啊，弟兄和睦同居，跟住佢就咁和睦同居，咁跟住点啊？产生果效，做事企理，系咪？系咪啊？唔系啊，是何等嘅善，何等嘅美，系咪一种 enjoy 啊？系咪一种享受啊？系咪一种嘅好惊叹嘅美好啊？冇错啦，当咁样你先至能够有资格去享受呢一种可以话完全冇功利主义，完全冇自私嘅一个成长同埋侍奉过程。呢、这个就係每间教会可以话当佢跟从神嘅话呢，神所俾佢嘅一个专利。诗篇133第一节，看啊，弟兄和睦同居是何等的善，何等的美。跟主的脚步，要舍弃世界旧往，迈步天路行，未回望，重新寻找到天国，内心多向往，渐见永美曙光。不管多隔阻，要奔跑决意前往，侍奉的心正未摇荡，持守属天的方向，内心不沮丧，在世立志寻求真光，最上帝引领然奔浪，要快跑警醒情望，恳请我上帝谁顾牵引和我勇闯，辅助我永脱离最污境况，愿我一起昂步前往，谁坚持不向后看，我满载信心发光，如日朗。